嗯，道歌调记那个流行歌曲，现在要搜寻歌曲的名称前面加井字号，然后在自己频道的社群发布贴文，然后有超连结功能。现在要点按第24项星夜的离北。哦，你看这个就是歌唱影片资料库目录了。歌唱的影片关键字词标题有这个星夜的离北的啊，你看就整个都列出来，哇，内容丰富啊。要选那个时间短的才是唱歌呢。来，现在看右上方第一项，点按画面右下方3个点，按选那个储存至播放清单，勾选第2项道歌调记的歌曲整合，按完成，这样就把歌曲加入播放清单。